些大面，随行的，什么的都有啊。刚不是刚那一波了，怎么办？这么多怎么看？等一下啊，我先排好啊。一样的价格吗？这种是不是？是137马币的。问一下啊。来，这里还有一个红色的小星星，这种可以当锁骨链，都可以这么大，水滴的，好多呀，怎么办？一堆一堆来看吧，不要一下子看那么多。书是吧？哦，书信是吧？不好意思啊，亲爱的，我还以为是木呢，不好意思啊，亲爱的，来看一下。啊？等一下，我问一下，赶紧的。这个跟那个一样的吗？我看一下，有紫罗兰的，看到没有？这种随行的，你们喜欢大面的赶紧过来见面。多少钱？这种？我要问一下价格，这一个不知道是不是之前的价格？是137马币吗？要收哪一个呀？美英，246、80、12、13，喜欢哪一个收哪一个啊？先看这一波。137了，我只知道台币。台币多少？啊？台币多。哦，跟着那个。美英，你收哪一个？这一种可以当吊坠这么大，看到没有？可以当吊坠锁骨链。这一种做戒指的，紫罗兰这么细啊，有种水，有颜色。美英收哪一个？美英，你要收哪一个啊？赶紧的，好多呢。种水特别棒。怎么了？收哪一个，亲爱的？要见面的赶紧看过来啊，亲爱的 C11 在不在？在吗？在吗？这些就是做戒指的，下面这些小一点的这一种也可以做戒指，做一个水滴款，水滴款啊，随行的，你要收哪一个，美英？美英回复一下我哦。啊？哦。哎呦我天呐，美英在不在？是不是延迟呀？你那呢？看不到。你要收哪一个？你要收哪一个？有帮忙做戒指吗？可以去联系客服啊，联系客服，联系客服做戒指啊，看一下那个收费是怎么样的，有银的跟金的不一样的，哪一个？你是哪一个要做吊坠？这一些可以做吊坠啊，这一些可以呀。你要收哪一个？你先跟我说一下你要收哪一个。我才知道啊，小的话肯定做不了吊坠的，这种就做戒指的。紫罗兰的做不了吊坠啊，做戒指的做不了吊坠，做不了吊坠。人家说，人家这一种就是镶戒指的，镶戒指的，随行的。有帮忙做戒指的啊，亲爱的。对，他们会设计的很美 ，MM 很清楚。好，谢谢，不客气，亲爱的。看到没有，这个冰情的，我天呐，这种价格怎么这么便宜啊？又有种水又有颜色，那你还要不要收啊，美英？紫罗兰的也很美啊，紫罗兰的只有2个哦，紫罗兰没有了，紫罗兰只有2个。好，那不收了。鹅蛋型有吗？没有，那我全部摆上来吧。就这些，水滴的、随行的，非常好啊，这些看到没？要哪一个收哪一个啊！不要的话我就过了。第6个自然光看一下，246这一个是吧？
看到没？这一个自然光，看到吗，亲爱的？卡一下尺寸给你，这是一个水滴款啊，17.4、8.2，卡4.5的厚度，137马币。全部都是一样的价格。那过吧，不看了。哎，那个盒子呢？拿个袋子装着吧，拿个袋子装着，那里有。来看一下这一个花鸟牌，刚点菜的朋友啊，这一个皇家绿的，上面雕的是一个鸟啊，雕的是一个鸟，然后下面雕的是花，这一个是一个花鸟牌，花鸟牌。紫色的叶子，紫色叶子刚有一个呀，帮我看一下那一个。对，有一个紫色的叶子，160马币的那一个呢？有的，等一下啊。高49.6，宽17.9，卡15.2的一个厚度，这一件价格是543马币，喜欢的朋友可以收。这一个花鸟牌。刚点菜的朋友，那我先放下来了啊，亲爱的，过谢谢你没关系。紫色的叶子，还有那个拿出来，这个紫色的叶子啊，紫底的，淡紫底的一个金枝玉叶，高50.6。宽24.1，卡3.8的厚度，这一件价格是160马币，亲爱的，喜欢可以收。160马币哈？要哪个？没有啊，喜欢是可以收的。看到没有，紫色的叶子，亲爱的，就这一个，喜欢是可以收的啊。然后给你们看一下其他的货品，
谢谢，不客气啊，亲爱的，不客气。麻烦大家多多帮忙分享一下啊，分享一下我们的直播间。等一下9点半的时候我们来抽奖，好不好？9点半的时候我们来抽奖。今天的礼品很多啊，特别多礼品。等一下抽2个，抽2个。来看美货啦，这些，放这，我先看。感谢 LEY 的分享，这个小琵琶飘兰花料子特别润哦，这一件。完美的，没有纹裂，高48.3，宽14.7，卡5.4的一个厚度。这一件价格是229马币，喜欢可以收。229马币啊，这一件喜欢是可以收的。229马币这一件，喜欢可以收。飘兰花这一个小琵琶啊，料子特别细哦。来看一个观音，这个正装观音，琴底胶感十足这一件啊，满满的胶感，卡一下这一个，高41.4， 25.8，卡4.9的一个厚度。这一件价格是597马币，喜欢可以收。597马币。来看一个冰种的一个子母扣，这个冰种的子母扣啊，拇指连心，完美的，没有纹裂。22.1， 2.7的一个厚度，这一件价格是206马币，喜欢可以收。206马币啊，这个冰种的一个子母扣，拇指连心。来看一下这个福锁小平安口、小平安锁啊，料子特别细，家里有宝宝的话可以买给宝宝戴。32.9， 17.6，卡5.5的厚度，160马币这一个，喜欢可以收。160马币啊，这个小平安锁、小福锁，
喜欢是可以收的。来看一下这一个，我看了这个，你觉得？播了。来看一下这一个如意啊，哇哦，这一个种水棒，冰起胶感，带一点点情底这一件。高31.8，宽21.4，卡4.9的一个厚度，425马币。喜欢可以收，425马币啊，这一件。过快一点吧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冰黄的一个雾道。完美的，没有纹裂，起胶感，高36.3，宽18.2，卡6.9的一个厚度，541马币。541马币。